这样把它放过去，钻里面，放到里面的，这样的看这，你这个扣子就这样装了，慢一点，这样装，这样装，还装有个卡片，卡片就用到钳子，一卡过去就行了，夹一下，这样两边压过去，准确的一压过去就 OK 了，这么简单。